topic of building MongoDB Replica Set 这个 framework， 它是一个怎么说呢？我们今天会讲到一个从一个from scratch 吧，因为从很初步的这种方式怎么样去 build 一个 framework。 我不知道今天有多少那个人对 framework 了解并且是创建过，能不能show hands 一下？哦，不多哈，闲的还得还是有的讲。<笑>然后那个有多少人从北京过来的？OK， 怎么样？那个这个杭州的雾霾和那边味儿一样吗？<笑>差不多哈。OK。 行，那个长话短说吧，反正今天我会跟刘超一起来 deliver 这个 session，然后说一下目的吧，因为那个在中国这边关于 DC West 这边那个 framework 的孵化，实际上有一些过程，然后我们是在3个月前孵化了一个叫 MongoDB 的一个 framework， 然后在这个其中的话给大家说一下这里面的一些经验，然后与此同时去。 一下，因为在 Mongo 和 DC West 里面 ，framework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也是一个需要去普及的一个知识，比起 Kubernetes、Docker Swarm 这些东西而言。那还有就是提倡大家参与这个社区的贡献，尤其是在DC West 这个社区了，那增强这个开发这个框架 framework 的一些意识了啊，然后明确一下框架的这个价值和意义。那这个下面就是 MongoDB Replica Set 在 GitHub 上面的一个位置。 大家可以抽空去看一下，这个就是那个 MongoDB， 尤其是 DC West Framework 在DC West Lab 里面的一个孵化的位置，就是你如果是要想去孵化或者做贡献的话，就在这里面。然后，这上面这些是有权限去孵化这个Framework 的一些人。然后我说一下当初我们的一个。 一个初始的一个初衷和一个过程，然后大家供给大家供大家分享吧。就是当时我们想做这个，因为在这个社区里面有类似于 Cassandra 呀，类似于 RayDB 啊，类似于很多的DB，但是 MongoDB 在中国这边，包括这个很多客户都在使用，所以我们当初有个想法，去把 MongoDB 变成一种 framework， 并且是把它嫁接在这个 DC West 上面，然后呢。 在这过程中，我就问社区的人怎么去做。我通过 Slack 这种 Slack 这种聊天工具，也通过一些 email 去问他们。他说实际上没有特别复杂的一些过程，你只需要到这个 Git 有这个 GitHub 这个 private 的权限，因为这个 GitHub Lab 这个 DC West Lab 不是所有人看到，你要申请这个权限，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下面所有的 project。 然后呢，第二步的话就是你可以去先 create 一个 project 在 GitHub 上面。 然后你把你相关的那个你自己在本地开发好的，或是在 GitHub 别的你的用户下面创建好的这个项目，把它 input 到这个 GitHub 上面，然后呢迅速创建一个 Apache 的 license， 然后这个项目就算是 OK 了，非常容易。那创建了意味着它能正式的被使用吗？答案是不是的。所以说你创建完了以后。 要通过社区不断 review 参这个 contribution， 慢慢的让这个 framework 被大家意识到，并且使用上，并且有一定的认知度了以后，你才能真正变成一个 package， 跑到它那个 DC West 里面有一个叫这个 universal 的那个里面。所以说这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也不是说是一步两步就能完成。但是你要创建项目就非常容易了。 这个是因为这里面有很多人对 Mesos 很熟啊，我这边就大概简单说一下，就包括这个这边的 Mesos 的 scheduler 怎么样跟 Mesos master 和那个 agent 进行一个交互，框架就是这样，我就不去多说。然后 Mesos task life cycle 实际上也比较简单，大家对这个 Mesos 这个资源调度方式都耳熟能详啊，我就稍微。 稍微带一下，就是实际上 Mesos 这个最大的优势就是这种二层调度，从这个schedule 的那边的话，它首先会把资源提供给这个 master 会把这个资源给到 schedule， 这个 schedule 有可能是 MongoDB 的，有可能是 Cassandra， 有可能是这个 Mesos 的各种各样的 scheduler， 他先给他，他有权限 say no， 他可以把这个 result reject 掉，也可以是 accept 掉。
那最终它怎么样做到这个真正的去用资源呢？ 实际上就是通过 client 在发了这个 task 请求了以后， 这个 task 有可能是 Hadoop 的一个 task， 有可能是数据库的 task， 有各种各样的 task， 它就可以把这个通过 task 去看哪种资源符合它。 如果说是比如说三个 CPU 四个 memory 是符合它需求的话， 它就 accept 这个 result， 然后进下一步去执行那个 task。 task 执行完了以后呢， 它就会把这个 report 再返到这个比如说 aging 的 aging 给 master， master 再给 scheduler， scheduler 再给 client， 就这样一个过程， 最终实现这个 task 的这个肉一层，大概这样比较好理解。整个其实我一开始觉得这个 Mesos 整个这个 scheduler 的过程其实还是有很多比较困惑的地方，就是说，但是后来看到了整个这个代码这个过程以后， 就是相对清晰一些，比如说我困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在每一次我分配资源的时候，就是我的 master 我拿到了所有的资源，我把这些资源给不同的 framework 的时候，我同一个 slave 上的所有的资源，会不会分给两个 framework， 还是只会每次只给一个 framework？ 这答案是其实不一定，但是就是说在大家如果说忘了 reservation， 就是忘了 reserve 这个预留的这个情况下，如果说没有任何预留的情况下，其实是每一个 slave 上的所有资源一次只会给一个 framework， 就是说我的 slave A， 我的上面的所有资源我给了 A， 我这一轮就不会给 B， 我要想给 B， 我得等下一轮，就是说再过几秒钟，它会有个时间限制吧，再过几秒钟它才会给。 它首先会生成一个数据结构，那么这个数据结构大家一看就很明白，它是一个这个 hash map， 就是它叫 offerable 嘛，就是说会给每个资源每个 framework， 它的 key 就是 framework ID， value 就是每一个 slave 上都有哪些 resource， 那么通过这个就可以看出，它其实每一次交付，它比如有三个 framework， 每次交付的时候，按说应该是每个 framework 拿到的看到的这个资源情况是不一样的，不是说每个 framework 都能看到下面的100个节点，不是这样的，可能你看到 30个，他看到50个，他看到这样，他是这样的，所以说这个 offerable 是这样的。然后第二步呢，他会把 slave 打乱顺序，因为他不想说你的 slave 每次我都从第一个开始分，然后所有的 task 都集中前面，所以他先 random shuffle 一下，然后把 slave ID 从头到尾全部打乱一下，那这样的话，它就分配的相对的公平一点。接下来这边有点比较详细了，对，就等于说，其实也没，就是其实如果看了代码，还是如果说知道了原理还是比较清晰的，就是说，它对于有 quota 的这种 framework， 它首先进行了三次循环，第一层循环是所有的 slave 过一遍，就是我有100个 slave， 我要从头到尾过一遍，然后呢，第二个是说所有的 row 过一遍，第三个就是所有的 framework 过一遍，然后就是做这三次循环。 然后在最里面，然后会做一个，这时候会，其实一旦到了这三层循环的最里面，这时候其实已经具体到一个 slave 和一个 framework 了，然后他只要决定我这个 slave 到底给还是不给这个 framework 就可以了。然后每一层循环，大家都会看到这个上面这个 quota 都会这个 row sorter 会 sort 一下，然后 framework sorter 也会 sort 一下，就是。 它其实是每次都会排个序，每次都会就是对于每一个 slave 都会它都会重新再排个序，那这样就能保证公平嘛？就是第一个 slave 过来，我分配给 A 了，然后呢，第一个 slave 过来，比如说 A 排 B 前，我 sort 一下 A 排 B 前面了，然后呢，这进入里程循环，那么这个 slave 就给了 A 了，给了 A 了以后呢，那下次再到第二个 slave 的时候，如果说它俩公平的话，再 sort 的话，那 B 就跑 A 前面去了。 然后再到里边循环，那么这个 slave 肯定就给 B 了，然后这样就是一次给 A， 一次给 B， 一次给 A， 一次给 B， 在没有这种 wait 的情况下，其实是能保证这么类似这么一个公平的，然后 sort 呢是在一个叫 sorter 的一个里面，是在一个 sorter 里面实现的，它的实现的核心呢，大家看。 看到这个，这是刚才说算这个 share 等于首先是 max， 然后当前的 share allocation 除以 total， 大家看到这个就是刚才我说的 DRF 算法嘛，
为什么呢？就是它首先是说我自己已分的出去走的，然后呢又 mask 了一下，就等于说我到底是 CPU mask， 就是我到底是 CPU 主的还是 memory 主的，对吧？不过它把所有的资源都过一遍，如果说 CPU 是 mask， 那么我就是按 CPU 算；如果是 memory 主的，我就按 memory 算。这就是 mask 的概念。但是真正最后排序的时候呢，它其实还不是按这个 share 值排序，它会 share 呢除以一个 weight， 就是不同的 framework 会有权重啊。你比如说 A 和 B 是一比二的关系，那么这样得到的按说是如果说公平分配的话，那应该是说A 跑一个，那么 B 跑两个，然后再 A 跑一个，再 B 跑两个，那么才是就是这样一个过程。然后最后排序，就是说所有排序结束以后进去了以后呢，它就会把已经分配的资源，就是这边有这个什么 sleeve 的 total 减去 allocated 和什么 unreserved 的减去 reserved 的，所有的这些东西都会把这些 resource 都会减掉。这就为什么说一个 sleeve 它里面所有的资源，它如果说给了 A。那么这时候呢，他就不会再给 B 了，因为在 B 来的时候，其实这些资源其实都已经被减去了。他发现他已经都没有了。然后最后是说他 offerable， 就是把刚才分配的这个过程都放在刚才的 hash map 里面。然后最后他会做一个整个循环，会把这个 hash map 一个个的去发给一个 framework。这里边还需要强调一下的，就等于说它其实整个排序的过程仅仅是排序，它不会说等说它这个过程它仅仅是一个计算的过程，就是它就是算一遍，它不会说我算了 A， 然后呢我先给了 A， 发现你不用我再给 B， 没有这个过程，就是它在算的这个过程中它不知道 A 和 B 到底用不用，所以说它就是先算。所以说如果说是发给 A 不用，然后再轮到 B 用，那是下一次的事，就不再是这一次调度的事情。然后再往下就是进行第二次循环，第二次循环就是对于有 quota 的 framework， 然后又进行了一次三层循环，对吧 ？sleeve 循环一次 ，row 循环一次，然后 framework 循环一次，然后呢这个然后它其实里面的过程和刚才那个是很像，所以说这就不再列了。然后最后呢，你看它会最后一个 for each， 把刚才那个 offerable 里面所有的东西，然后会调用一个函数，这个函数会一直调，就是说 mesos master 会调自己本地的一个方法，这个方法会封装成 protocol buffer， 然后发给 framework。它里面有个 driver， 这个 driver 又会拿它直接会调那个你的 framework 有一个 offer resources 这么一个函数，然后就直接调给它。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个过程没有任何交互，就是说我算好了一次就夸发过去了，没有任何交互，就不会挨个问说你要不要，不会，就发给你，你不要再说下一轮的事情。所以说这时候我其实当时产生了第二个困惑，就是说会不会有 framework 被饿死，就是比如说我一个 A 一个 B， 他们是一比二的关系，然后按说应该是 B 得到的资源比 A 多，如果是他俩频繁下发任务的话，那么其实比如说都是下发的小任务，对吧，频繁下发任务的话，那其实是应该说是 A 是一个 B 两个 A 一个 B 两个，然后假设 B 没有任务可以运行，那么这时候呢，光只有 A 有任务运行，但是呢，比如说 A 这时候其实已经运行了任务，比如说它其实已经运行了三分之一的任务，然后呢，这样其实是每次那次计算的时候总是 B 排在前面，对吧？每次 solve 的时候，因为 A 已经用完三分之一了 ，B 还是零。然后呢，按说 B 应该有三分之二，就是它其实有一个巨大的这个空档，所以说这个整个排序算法的时候永远是 B 排在前面。那么刚才说了，我遇见了任何一个 slave， 我都会给前面这一个。那么按说这时候 A 就会被，就是它其实用完了三分之一就不会再用多的。但是我们实验下来不是，就是说我即便设了 weight， 然后 A 和 B 是一比二的关系。
我的如果 B 啥都不运行 ，A 可以用吗？那这是 Mesos 的其实另外一个机制，它其实这个论文里面其实可能没有写，它的另外一个机制是说，我如果在这一次我给你这个资源，但是你没有用，我就会把你这个 slave 加到你的一个 filter 里面，加到一个这个过滤器里面，然后在这次循环的时候，它就把它过滤掉，然后当下次，大概是也是有一个时间吧，然后它就会回来。那这样就会导致说我先 A 排到前面，那有了个任务，我 B 空的，我用 B 排到前面了，然后分给他，然后 B 把这个 offer decline 掉了，说我没有任务可以做，然后呢再下次来说还是 B 排到前面，但是呢他说我 filter 掉，我不用，那么这时候又轮到 A 了，大概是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这是整个 DRF， 就是说我就是看这个整个 Mesos 这个代码所想给大家做分享一下的东西。虽然说这个和 scheduler 这个关系，说有其实也有，但是就是说大家一般写个 scheduler 的时候不大会关系这个东西。但是呢，其实我们在给客户做项目的时候，如果客户的 framework 特相对比较多，并且还要分这个比例的时候，中间就很纠结啊。我们就在讨论到底是说能不能被恶字，或者是能不能说，或者说 wait 到底是不是强制的，对吧？现在的 wait 不是强制的，只是一个算法而已。所以说不要以分一比二，到时候就真的一比二了。对，它不是，它只是一个算法而已，它只是一个算法，它没有强制的。然后其实要写一个 scheduler 的话，其实它会有很多的那个接口可以实现。啊，一个是 register， 一个是 re-register， 然后呢，就等于说我一个 framework 起来的时候，我会先给那个 method master 发个消息啊， method master 说哎，我知道你 register， 会给他返回一个 response， 然后他发现说 method master 知道我 register 上去了，然后呢，我就会打印，或者你可以打印一条，可以念，可以保存，啊，就是 registered。然后其实最重要的就是 resource offer， 就是我得到了这么多的列表，我得到这个列表了以后，我到底应该这个 task 怎么运行。然后其实对于Mongo 的话，它的所有的就是大部分的逻辑都是在这里面做的，就是说我其实要知道哪个是先起来的，哪个是后起来的，然后我要告诉后起来的那个先起来的 IP，然后我还要知道他们所在的节点的位置，然后后期去做那个 initialization， 那么这些都是分成不同阶段的这个 resource offer 来做的。然后接下来就是其实你就是说呀，你还会要去实现一些什么 status update 什么这些什么 slave lost executor lost 所有这些消息你可能都需要处理，但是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写这个 resource offer 这么一个东西。然后这个 scheduler 呢，其实是这是一个 Mesos 的它一个案例，它是一个 Mesos scheduler driver 来把它运行起来的。那为什么要用这个 scheduler driver 呢？就是说其实按道理来讲你可以不用 scheduler driver， 就是说它其实的 API 是都用Pro Buffer 来做的，你只要能把自己的那个东西封装成那个，你其实也可以自己做。但是呢，中间这个过程就会相对比较复杂了。所以说，对于比如 C 加加呀、Java、Go 啊，对他们都实现了这个 Scheduler Driver 相对于这样一个库，然后你拿这个库就把这个 Scheduler 运行起来，然后 Scheduler 就监听刚才的那几个函数，然后这时候呢，你其实不用关心说你 Mesos Master 我是怎么把消息发过来的，其实这个 Scheduler Driver 是会他会和那个 Mesos Master 沟通，他给了他就会过来转掉你的这个 Scheduler。 然后如果说你做写一个 Executor 的话，其实你其实是要其实 Executor 也是个中间的过程，就是说你左手接 Mesos Agent 右手是接你自己起的那么一个 Task它其实重要的这个过程在 launch task 里面。当然如果你接受到前上面framework 发过来 kill task， 你也应该进行处理。
然后写 scheduler 的时候呢，它最后是也是用 Mesos scheduler driver 把它运行起来的。其实刚基本的原理和这个和 scheduler driver 其实是一样的。那么在写 executor 的时候呢，其实这里面还是有些坑的，就是后来我们一开始是写了自己的 executor， 然后后来就没有写自己的 executor， 还是用 Docker 来 run， 就是说executor 它接收这些，其实这些它所有的这些它所有的这些函数都其实都是类似消息机制的，就是说哎我收到了某个消息，那我就调这个，一般就是 on 什么什么，就 on 收到这个消息就调这个任就调这个方法， on 这个消息就调这个方法。那么我们一开始写 executor 的话是说我们所有的逻辑都是在主线程里面，没有生成子线程来做的。但是呢这样就遭遇问题，就等于说其实大家如果写普通的 SOC 文件，其实也其实本来也有这个感觉，就是说我其实一开始 listen 一个 SOC， 然后呢我 listen 以后 accept， 然后当有一个 client 咔哧连上来的时候，我这时候得到的 SOC 其实和 listen 的 SOC 不是一个 SOC， 然后呢我其实应该拿到这个 SOC 再起一个线程去处理，而不是说我在主线程里面send receive 就是这样做。如果说你在主线程里面 send receive 这样做，不再去进行 accept 的话，不再进行 accept 的话，那么你下一个消息是进不来的。对，所以说大家如果写那个普通的 SOC 文件的话，其实是知道这一点，但是它被封到 executor 里面，我其实就不知道这一点，我其实以为是给我的就是一个单独的线程，但后来发现不是。我如果是在 launch pass 里面主线程里面做了，然后我要是在里边哪儿死掉了，我会发现我 queue 它是 queue 不掉的，那是因为就是说我 queue 它的这个消息压根儿我主线程被阻塞了，我就过不来。所以其实是你里面其实应该再起一个子线程做任务，这时候当再来任务的时候，那么你的主线程其实还可以做 queue task 的这个任务，把你该杀的东西都要杀掉。然后这个 start 这个 framework。其实和刚才那个基本写的是一样的，就是 Mesos 的 scheduler driver run 起来，然后 launch path， 其实 launch path 这只是代码的一个片段，我们后来其实还是用 Docker， 就是 Mongo 自己打的镜像来做这件事情，但是其实中间整个逻辑它还不止这样的逻辑，因为刚才说了它需要做类似这种相互发现的这么一个东西，所以我们需要把我们的消息报在 zone keeper 里面去，比较建议保存在 zone keeper 里面去，包括刚才说的 etcd， 保存在这里面去，因为是 master mesos master 是有多个，对你可能如果保存内存里面，你自己的 mesos master 挂了，然后那个mesos master 是有多个，对，但是呢，就是说你其实每一个 scheduler 可能是你可能 scheduler 也会 framework 你可能也会起多个，比如说你如果用 mesos 的 mesos 也会起多个。那 Marathon 其实是把自己的数据都放在 zone keeper 里面的，因为 Marathon 他想自己也是无状态的，就是我 Marathon 任何挂了，然后呢，其实我另外一个 Marathon 还是能读到那个 zone keeper 里面的那个东西，所以说你应该把自己 Mongo 的几个这种那个你最先起的那个想做 lead 的，后来想做 slave 的那个东西，就是都保存在那个 zone keeper， 保存在那个 zone keeper 里面去。然后这时候，然后你下发任务的时候，这时候你会知道，你会知道那个，就是说，就是到底它是一个 slave， 然后重启了，或者还是一个 master 重启了，这些你都知道。然后这时候你会相应可以下去做一些任务，你既可以说在里面运行 MongoDB 对，就是说如果说你是一个新发现的任务，你也可以说我要想做一些配置的话，我可以用 Mongo， 连本地的那个 IP 去。去做一些事情，然后就还有一个就是说，如果用 Mesos 的话，刚才说的那个，它其实是无法区分，我的那 Mongo 到底是第一次起还是第二次起，所以说它就很尴尬的事情，就等于说我如果发现有一个路径里面有个 lock， 我到底是听还是不听？那么如果说用 framework 的话，就可以自你的 framework 作为一个大脑，就可以知道这个事情。但是你如果 Mesos 是它是。不知道这个事情，他认为你是无状态，然后对于作为有状态的整个一个东西，其实还有一个很关键性的点，就是存储的问题。刚才上一节有一个哥们问了一个存储的问题。其实，在 Open
DCOS 1.8 里面其实已经有了三种存储的方案。如果大家就是其实去亚马逊上自己点一个 OpenDCOS 创建出来，然后其实是这些方案都在里面的，大家可以玩一玩试试看。然后但是这个方案其实是需要在 Mesos 里面写代码的，需要在 Mesos 写代码的。如果你自己写一个 framework， 所以说你可能需要把它那个东西去借鉴过来。然后第一个呢，就是说是一个本地临时存储，这个就是大家原来用 Mesos 大家通用的嘛，就是说所谓本地临时存储是说，哎，我起一个 Docker 以后呢，然后它其实这个是个 task， 这个 task 它会有个 task ID Mesos 分杠哈哈一长溜的东西。那么这时候呢，它会有一个sandbox 路径，那 sandbox 路径也很深啊，它就是说在什么 mount 什么东西 mount mesos 什么 sandbox 很长的一段路径进去。那这个路径呢，其实是一个暂时的，是个暂时的，就等于说你可以把很多 log 什么东西往里放。但是呢，问题是说我一旦这个 task 挂了，哪怕是在本地你把它重启起来，你这个路径也变了，你的这个东西就空也是空了。那这样其实还是有问题的。比如说我们运行 Spark 的时候，如果我们用 OpenDCOS 的 Universe 的时候，它其实是本来要下载一个GDK， 为了下载一个 GDK， 然后呢，我们发现它好不容易下载完，当这个 task 挂了再起来的时候，我以为本地不是有了一个吗？结果它其实是在另外一个很长的路径下，不在它下载，它会重新下载。当然你可以用那种 cache 这种方式来做。对，但是就是对于这种就是本地你其实下载 GDK 还行了，就是因为 GDK 它也是无状态的，它就是都一样的，我每次拉起来都是一样的。但是对于这种数据库啊这种方式就不是很合适。然后呢，它所第二种的策略叫本地持久化存储。那本地持久化存储就是给就是说，其实第三种就是方案就是。业内有很多了，就是说大家都会有外部的统一化存储，有用 SIF 的，可能有用GlassFS 的，有用其他的这种买一个这种 SAN 的，或者买一个 NAS 的，对，这都有可能。那么如果外部持久化存储，那么它其实是还是利用了 Docker Volume 的那个 plugin 来做的。就是说这个样它能够做到一点是说，我在本地我加载一个 block，然后呢，我这个 Docker 在这个挂了以后，我的另外一个机器要集起来，我这个 block 还是能够 mount 进去，然后那个数据呢，我还是能够看到，然后这是一相对一个比较通用的方案。但是这个方案的问题在于，其实这个方案倒没有问题，但是经常遭遇的困境就是说，其实有能力优化和把 safe 做到比较高性能的公司还是少，所以说。所以说中间这个本地持久化的存储就是一个相对中间的一个方案。那么所谓本地化持久存储，在有这个东西之前，其实很多的人做有状态的这个东西会用 constraint 来做，用 constraint 来做。比如说我其实并不依赖于这种 Mesos 这个平台的 HA 的机制，我其实想依赖的是比如说 Mongo 它自己有 HA 的机制，比如我有仨节点，对吧，我挂了一个它其实是可以自修复的。我如果是 HDFS 的话，它也有自修复的机制。我其实并不期望说我这个节点挂了，里面这个数据我到了另外一个节点，我这个还能拿过来。我其实就是如果它有这种，它是这种自己有 HA 的机制的话，我其实可以不用依赖于下面有个统一存储啊，这样就能说既是说像 Mongo 这种，包括 HDFS 这种，我对 IO 性能要求非常强，那么可能我的 safe 我没有研发能力进行优化，那么这时候呢？这时候呢，就等于说我就可以要依赖于这个平，就是说 HDFS 或者 Mongo 自己的这个 HA 的这个特性。那么原来都是用 constraint 来做，就是我下发的时候，我下发三个 MongoDB， 然后我 constraint 就在这个机器上。然后呢，我一般会把这个 volume， 就是说从容器里面挂出去的时候呢，我为了下次再启动的时候，我还能挂这个路径。我这个路径一般是个绝对路径，因为如果说你把这个东西放到 sandbox 里面去了以后，下次你就永远找不到上面这个路径了。对，你可能会挂一个全局的绝对路径。那
那么挂一个全局的绝对路径，对于一个小的 cluster 和其实没有，其实也是没有问题的。就是你如果说大家不共享，然后你的这个 master cluster 只有一组 IP 人员就是专门去运维的话，其实是没有影响的。但是如果说你这个 master master 其实是多个 framework 或者说甚至多个团队一块去做的时候，这是你的影响。就是说，你怎么维系他指定的这个绝对路径和你指定的这个绝对路径不冲突？啊，这时候你可能就需要外边封一层，用一个数据，我们原来其实也类似做过这个事儿，就是你外边封一层用数据结构来做这个事儿，就是哎，我把这个路径给定了，对吧？然后我要用 root 下面的那个部门一路径啊，你也用这个路径不行，这个被预定了，那你只能用部门二。本地化持久存储呢，它其实是 OpenDSS 1.8。大家可以看一下，有的一个东西就是说，我在运行一个 task 的时候，我有一个 JSON， 这个 JSON 里面可以写一个叫 persistent volume 的这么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它会写一个路径，但这个路径不是绝对路径，是相对路径。然后呢，另外呢，它还会写一个说我这个路径呢，那个你需要的资源有多大，比如说500个 G 或者一个 T 啊，类似这样。然后这个东西下发给那个下发了以后呢 ，Mesos 会把它怎么做呢？它除了说我首先把这个 task 分配到每个节点上，以外，它还会把你这个 task 运行的所有的 CPU、内存、硬盘全部 reserve 下来。你比如说我起了三个 MongoDB， 它就会全部 reserve 下来，除非整个 group 被全部干掉 ，delete 掉。Scale in 都不行 ，Scale 成零都不行，就是除非被 delete 掉，要不然这些 reserve 是永远存在。它这样就会保证什么？被保证说我可能无论什么时候我要重启，比如说，如果说你自己用 constraint 的话，会有这个问题，就是我重启的间隙，万一有一个更牛逼的任务啪到这个机器上，然后把所有的 CPU memory 都占满，然后大家共享的时候，那我就永远进不来了，那么它这时候会把这个都 reserve 掉，就跟说我只要想回来。我永远是在这儿，然后呢，另外一个东西就能说，它这个路径是绝对路径，这个路径是在 sandbox 那个很长的串后面的。然后呢，我无论什么时候我这个 task 挂了以后，原来重启的时候不是会生成一个新的路径吗？就是你的 task 变了，你是个无状态的 task 变了，然后你就会有个新的路径，然后你找不着原来的东西了，然后它会保证。就是说我这个 task 挂了，我再起来，我永远还能找到原来那个路径。那这样还有好处就是说，它不会产生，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写自己那个路径，就不会冲突。就是你永远在你的那个 sandbox 路径下面，我永远在我的 sandbox 路径下面。我无论什么时候重启，我都到我的里边。你是无论什么时候重启，你都到里面那，你都到里面，你的那个里面。然后咱俩其实是永远不会冲突的。然后并且说我还有这种额度的限制，就是500个 G 啊，200个 G， 对，这200个硬盘，就是我也是会给保留给你的，不会说别人实际用，然后把这个硬盘用光这样之类的。然后这个硬盘它是怎么保证这个量的呢？其实 Mesos 其实有一个参数叫做是否强制规定硬盘的大小，强制规定硬盘的大小。默认情况下，这个参数是 false， 就是说不会强制规定硬盘的大小。所以说，会存在一个现象，就是我如果写一个容器，然后我 mount 一个本地的一个文件夹，我使劲往里写，我其实可以把整块盘都撑满，把整块盘都撑满。但是呢，就是说，OpenDSS 呢，它其实写了一个isolator 的东西，就是在如果大家看上。大家刚才参加了上一个，就是说有 modules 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叫 isolator， 它其实这个 isolator 呢，它有两个非常重要的，其实它有很多的接口，然后最重要的两个接口，第一个接口是 isolate 接口，第二个接口呢是 watch 接口，其实大家如果说用这两个接口，其实这两个就很好理解 ，isolate 接口是。我预先设置型的 ，watch 呢是我后 check 型的，什么叫预先设置型呢？比如说 CPU 和内存，对吧？
我其实是可以通过 C group 的方式，在 task 启动的时候，我就限制出你的 CPU 内存所用的这个资源，所用的这个资源。但是呢 ，disk 呢就很尴尬，就是 disk 呢，我的 C group 其实只能是它的 I/O 吞吐量啊，这个是有 C group 的。但是我的 disk 用的大小，用了100G 啊，还是200G 啊？这个其实是没有相应的 Linux 机制可以把它，可以把它限制的，所以说它只能用后面的 watch 这种方式。watch 就是它其实 isolator 叫 disk du， 大家知道大家都用过 du 这种东西，就是你过一段时间 du 一下，过一段时间 du 一下，然后就看它这个用的大小。然后呢，它 du 完了以后发现超过了你这个设置的这个大小，比如说你设置了 100G， 它现在用了 200G 了，那应该怎么办呢？如果是默认情况下，那刚才说那个参数是 false 的情况下，它其实只是一个 alert， 它不会做任何事情，它也不会把你 pass 给干掉。但如果说你是说 false， 就是我强制说就限制你只能用 100G， 那这时候你的容器就会被干掉，你的任务就会被干掉。大概是这样。好，然后再讲，我技术方面就讲。好，谢谢刘超啊。那个最后那个我说一下那个关于。就关于这个关于 framework 孵化呀，包括这个中国社区的事儿，欢迎大家那个加入中国的这个 Mesos 和 Mesos 社区。然后今天下午提前下午有一个 session， 就是讲中国的生态，就我来讲中国的生态和一些这个2016年的报告，也欢迎大家到今天去参与。总的来说吧，谢谢大家每这所有人今天参加会议人都是。咱们这个中国社区的参与者和这个贡献者了，咱们一起来创建好这个社区。好，谢谢大家。